今天天气不是很好，咱们来把这个劳斯莱斯搞一搞。拿出我们家祖传绷带，先给它缠上，避免一不小心伤筋动骨。摸一摸头，你要乖哦，我来给你做手术。干到这里，你们能不能猜到这台劳斯莱斯要做什么手术？高风险活，必须我亲自上。一不小心1个月白干，你说怕不怕？哎呀，心惊胆战。紧接着还得把我的女神请下来。闲来没事，给我家小伙帮忙拿个垫子吧，干活挺辛苦。接下来就是拆螺丝，拆。拿掉牌照饰板，接着拆。拔掉夜视插头，取下身份象征的中老，还是拆，还得接着拆。马上露出庐山真面目。看这水箱脏不脏？一看这个车就没少拉新媳妇儿。这灰尘受不了啊！请出我家祖传风扇，档位必须开到最大。来吧，这会招呼就完了。还看见一个好东西，希望屏幕前看到的你们家有喜。来，把瓦收烫的专用工具请出来，必须从头到脚给它洗得干干净净。老家祖传82年的陈酿搞定去。你就说爽不爽吧。82年的陈酿就是不一样，洗得干干净净，白白净净。把我家祖传工具拿出来，让它发挥一下作用。手术完成，准备缝合。对待女神必须要有仪式感。